各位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天天话题之财经专栏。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钟姿磊会计师，来谈一谈呢，针对新移民在报税的过程当中有哪一些注意的地方。那钟会计师非常欢迎您。主持人好，凤凰卫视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钟会计师，您看现在基本上3月15号已经过去了，然后接下来又是这个4月15号，是这个公司报税的截止日期。那我想这段时间呢，是会计师最疯狂的一段时间。我想首先呢，先请教您一下，我们很多现在这个报税的观众朋友都是新的移民，像对于这个新的移民，也就是说在有一些像在这个取得绿卡之前，但是呢又是属于这个在美国长期居住的，像这样的一个群体的朋友们，在他们这个报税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一些相当这个需要注意的地方呢？是啊，新移民很多。3月15号是 S 公司 C 公司的截止日期，4月15号是合伙公司 partnership LLC 和个人公司的截止日期，还有几天都到期了哈。我们是这个不大不小的会计师，所以我们比较忙，个人也做，这个公司也做。那有的很大的会计事务所是做 auditing 的，也不会，现在不会太忙。那么报税的税务是会计师，像我们是税务会计师，我们就比较疯狂一点，因为要客人是逼着你疯狂，他要你做出来啊。我们是说向大家道歉，我说接不了你的活了，对不起，我们太忙了，或者是旧的客人也做不完，那是有情可原的，因为我接了你的活就得给你做出来做好，而且是不能是说稀里马虎的就给你做了，所以就显得这个比较忙一点，因为要负责嘛，因为你这个把东西做好是不容易，特别是一些新移民他不懂，那么有的人就要会计师，我这个付费我来咨询好不好，付费我也不能让你咨询，因为现在是报税期间，你这付钱我也不能让你坐下来，因为我每时每刻都在忙，你如果是报税的话呢，把东西拿过来的话呢比较快一点，因为新移民的问题，那就像你说的，复杂在哪一点呢？他对美国是新来的，没有知识，任何税务的没有知识，我到底要不要报税，我该不该报税，我什么东西要报税，我中国的资产要不要报税，那么美国的资产要不要报税，我的收入要不要报税，那现在呢他们就是非常不清楚自己在什么，只知道拿到美国绿卡了很高兴，但是突然来呢，被这个税务的问题会问懵了，把他不做懵了，那么就要讲清楚，首先你是美国的绿卡登陆了，那你肯定要报税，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你交不交税那是另外一回事，你说我是绿卡，我在美国没有收入，我在登陆之后没有任何收入，那么你不交任何税，但是你要不要报税呢？你如果你有账户在，你是中国来的，你是台湾来的，香港来的，现在中国来的比较多，那么你账户有没有超过10,000块美金呢？那么有，那你要报一个 F-bar 是叫过去叫做 TDF9022.1， 就是说外国账户超过10,000的你要报一个资讯，我在中国有10个账户啊，我在 ICB 啊，在 Agriculture Bank， 在什么农业银行 Bank of China， 什么你有很多账户，你要报给美国人知道，我并不要征你的税，因为这是你移民之前赚的钱，我不征你的税，但我想知道，为什么我要知道呢？我将来可能知道你有没有利息，利息要交税。那么你是去年12月份来的，12月31号来的，那么你利息没有，那你也不交税。那你去年你是7月份来的，那你半年以来你存了几千万的资产在中国，那么你肯定有点利息吧？你在银行里有这么多现金，那么你的利息要报税。那么你还有在中国是有公司的，公司你是不管是怎么样，你股东到年底会分红啊，有 dividend， 那么分红部分要不要交税呢？要交税，这就是你新移民要报税的，你的收入要报税，你的资产不报税，但是你的金融资产呢要报一个信息来让美国人政府知道，那就是说你的股票、你的现金账户、你的这个其他的出租屋，任何能产生钱的资产你要报给我们知道，报给国税局知道。是，刚才听到您讲的这些，可能我们很多新移民的朋友并不是特别的了解啊。我想新移民朋友和我们很多这个外国的朋友，其实在报税的过程当中有很多这个误区的，是不是？是的，他认为我没有钱，我就不报税。是这样子，如果你住在美国，你是绿卡，你是这个办到了身份，你没有钱，你是可以不报税，这也是对的，有的时候可以说是对的，你没有钱赚，那么你可以不报这个，免掉这个报税收入，是有这么一批人收入低于一定程度的。但是呢，你新移民来的，就是说还有一些居民来的，这个误区在哪里？我不是美国的绿卡，我是学生，我在这里3-4年的学生，我要不要报税呢？
那如果你在美国，你有你说我是学生，你在 eBay 上还拍卖东西，一买这个买那个，会收到一个1099K， 那么你也要报税了，因为你有在美国赚钱呢，你有赚这钱。还有就是说，我不是美国人，我住在中国，我美国人有一个我亲戚开的公司，给我开了10000块钱，我也在美国，又没有来美国，我又没有美国的身份，我要报税吗？严格的讲，你这10000块钱是要报在美国报税。那你说我连税号都没有，我怎么报？我也没有商业号码，你要申请美国的商业号码来报税。那么他说，你说我不用报了，我10000块钱赚了，我10000块钱拿到手，我干嘛要那么傻，我要把钱给你报呢？对，你说的是对的。但是你这个钱，你亲戚朋友、你的公司给你的时候，他已经做错了，因为他要用1042把你的税呢25%扣下来。有的人还扣得更多，30%，扣下来会交给国税局。然后呢，你的10000块钱你拿不到10000块，你只拿7500。你拿到7500以后，你要不要报税？你要想办法把那2500要不要 claim 回去？你这个时候逼迫着你去报税了。嗯，还有你是新移民，你什么都没有，你在美国买了几栋房子，你的房子有出租，你也没有税号，那你要不要报税呢？当然要报税。所以有很多很多的大家都认为不用报税的时候，现在变成了都要报税了。嗯哼，是是，这样听起来其实不管怎么样，很多我们这个新移民的朋友啊，刚刚到美国一定要做好自己的这个税务规划，我想呢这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我们请钟汉也是帮我们介绍一下，如果说想要真正的做好一个好的税务规划，应该要怎么样来做呢？首先是分清楚自己的新移民，自己是有钱的，有钱人在中国的资产和美国的资产，在登陆那一天，成为美国绿卡登陆那一天要分清楚，在中国的和美国的，中国的资产一定要见清楚，公证清楚，我有多少钱，在某个公司里面有多少股份，我有多少个外国账户。过去你中国的账户都是自己的账户没什么，但是你现在成为了美国绿卡，美国绿卡的人呢要对全球的收入征税啊，不是所有的国家都是这种税法，中国也不是，有好多国家不是。你在国外的账户，国外赚的钱，你在我们国家不必交税了。但美国不是，美国说你成为我绿卡居民了，你是绿卡了，你是我的居民了，你在全世界的收入都给我报税，这是他的特殊的法律。那么你规划好，就是把中国的资产一定要规划好。比方说你现在是有钱的，你到美国来以后没什么收入，你报了一个税啊，我报一个零好了。报一个零，然后报完以后呢，你又都哎，我看好一栋房子在海边，有300万，我买一栋房子，300万进来了。这个时候你已经产生了严重的问题，为什么呢？你这300万块钱你是从哪儿来的呢？那个，你本来你说我是我的自己的钱，那你为什么没报这个 F 八呢？你外国账户怎么没报呢？就是超过10000块钱的你要报 F 八，超过50000块钱的你还要报8938，在税表当中，你为什么没报呢？这个国税局会查你，你说我忘记了，那你现在补报吧。嗯，那是这个问题就产生了。你如果不报，那算你今年的收入吧，300万，对不起，你给我交33%的税，加上 Medicare surtax 0.9%，还有2.9%的 Medicare surtax， 你要给我多交33%，加上2.9%加0.9%，这是再加一个3.8%，36.8%，你的最高税率，你有300万块钱，你被国税局咬到的时候，你就知道心痛了。嗯，是是，其实不管怎么样，很多时候我们这个新移民的朋友啊，一谈到这个绿卡和这个税务关系，一直是好像是非常纠结不清的。刚好今天请钟会计师来到我们这个节目，给大家分析一下，到底这个绿卡身份和这个税务之间到底存在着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呢？我们刚才一遍一遍的讲这个绿卡身份哈，绿卡身份有各种各样的绿卡身份。首先，投资移民的我们是最大的、最头痛的问题，最难回答的是这批人，因为他们有很多钱，我到底是。说值了啊，我到底是藏起来不报了，我还是要报。那么美国的政策呢，我们就是这样子，你要坦白就是报税，诚实报税我都要报。但是呢，我们有些人就是说，就是能查到我吗？怎么样子？当然在电视上侥幸心理我不告诉你，在电视上我也不能讲啊，这些话不能讲。那么你自己私下里给你自己的会计师，他不是很有 knowledge 吗？那会计师都得有 knowledge。如果会计师没有 knowledge， 你让他自己去学习啊，自己去研究嘛。要回答这些问题，回答你的问题，让你放心。怎么到底要怎么处理你有的东西？比方说，我现在就透露一点点啊。那么25%以上的你在公司的绿卡持有人在中国的股份的25%，这个25%之上呢，你就要报这个报给这个美国政府。你在国外公司持有股份的25%以上，你就要有一个信息报给美国政府。你的账户超过10000块的要报一个 F 八，超过50000块的要报8938，就是说让美国知道你有多少个账户是超过50000美金的在国外。
然后呢，你如果是在你如果是中国人持有美国公司的股份，那么你有的时候也要报。那么当然我们现在是集中在绿卡，我们已经是美国身份了，绿卡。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你是说中国的资产报哪一些，报哪一些呢？你在公司的持股，你在公司的在中国的金融资产，这些要全部报一个信息。这些信息要交税吗？信息是不交税的，只是让美国税局知道。那么将来他知道你有这个钱，他将来会不会查你呢？你报了以后，我不普通的话呢，我美国查税的话呢，比例低于10%，我不查你。但查到你的时候，我有凭据，我知道我可以用这个你报过的账户。我说，你说你的账户年底的 balance 只有20000块钱，你拿过来我给你看看。结果看了以后发现年底的 balance 30000块，那不对啊，你那10000块钱是从哪儿来的？你说这是利息啊、股份啊赚的钱。你怎么没报税啊？我查到你了，是用这个做凭证了。你一旦报了以后呢，那么就你就有国税局就有你资料，就有凭证了，就这样子可以来倒回来查你了。就是这是国外部分，美国国内部分呢，你在美国是美国空气好水好，美国这样你还想长期居住在这儿，是不是要在养老，在这儿养老呢？你在这儿养老，你要报美国的 Social Security。那么美国的 Social Security 呢，你要报上去。你说我没有什么收入，要不要报吗？你把中国的收入当成美国的收入来报，那么就可以了。比方说你今年在美国是12月1号来的，那么你在中国住了330天，你可以有9万多块钱的收入不用报了。但是你故意的要把9万多块钱的一部分当成美国的收入来报，报多少钱呢？如果一个人报5100块钱，实际上5050就够了。报美国的 Social Security， 你就有了这四个 credits。 那么将来退休的话呢，你就退休金你是有钱的，你不在乎，但有个 Medicare 公费医疗保险，你要不要？65岁之后，那你当然要那个东西。所以红蓝卡你希望要，所以你就必须报这一点点小钱。那么你要报多少钱呢？如果你是免税的那一部分的话呢，你可以报到交大概300多块钱就有了。如果两个人的话，大概1000块，980块钱以下就可以拿到这。每人都可以拿4个 point， 这就是你的规划。你中国的怎么规划？美国的怎么规划？美国因为没有赚太多钱，先小小的规划，然后中国的要规划。还有你的儿女上学呢，你不要规划。你不报税的话，你小孩拿不到美国的奖助学金，这是最重要的一点。好多新移民都在付高学费，你看看他们的学费你就知道了。他们听到凤凰卫视的这个以后，他们会茅塞顿开，马上可以拿到美国政府的好处。确实非常感谢钟会计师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好的资讯。那我们先休息一下，现在广告，广告过后呢，我们再来继续今天的天天话题，不要离开。感谢回来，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钟自磊会计师，来谈一谈的新移民在报税的过程当中有哪些需要注意的事项。那钟会计师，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啊。好，您好。刚才在休息的时候，您大概是给我们讲了，好像这个绿卡这个当中有不同种类的绿卡，在报税的过程当中也是不太一样的。刚才您介绍了，比如说像这个投资移民的绿卡，可能在报税方面就有很多需要注意的地方。那除了投资移民以外，其他种类的绿卡在报税的过程当中还有哪一些需要注意的呢？对，这个其他种类的哈，我们知道这个绿卡主要有几种哈，一种是，实际上主要是三种，三种当中呢，投资移民算额外算一种吧，那么另外还有职业移民和这个亲属移民。那么亲属移民这个问题就比较多了，比较大了。我们讲亲属移民什么呢？我是在某年月日，我4-5年以前我到美国来探亲的。探亲的话，但是我在这边那个有一个兄弟姐妹，给我这个办，可以办身份。我来了以后我就没走，没走以后我哥哥兄弟姐妹给我办这个绿卡，但是我有排期，要排10年，像过去排10年。我在这10年的期间的话呢，一直是非法的居留在美国。我呢，但是呢，我排期快排到的时候呢，我还在美国。大概我今年我拿到正式绿卡了，因为我兄弟姐妹的排期到了，我可以转身份了，报485了。报完以后呢，这个就把我的事情就这个搞定了。我就是现在是绿卡了，而且在这期间呢，在这个怎么说呢，在美国我没等于没有身份，但是我确实也有赚一些钱。我可能也没有偷偷的赚了一些现金收入，也没敢报税，因为我没有身份嘛，不知道怎么报税。同时呢，我还有个小孩子在美国出生的，我也没报税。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就机会就来了，看你的会计师或者知道懂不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就拿到绿卡以后可以申请到自己的涉案号码了。申请号码，你以前是非法的或者是拘留的，但是呢，你现在是合法的，是绿卡了，你可以倒追以前3年的税，你可以多报几年的税。
你说我这么年轻，我傻吗？我干嘛要报税？就报税，报税是不是就交税啊？那不是这样子的，是报税不一定要交税，报税还能退钱。那么这种情况下就变成了报税变成退钱了。因为什么呢？你在美国生了个小孩子，这是美国公民，你们现在呢突然身份又变成了美国绿卡，变成美国绿卡以后呢，你可以倒追以前的欠三年的钱。我现在说这个话对于2010年的话呢已经有点马后炮了，因为今天是11号，那么还有3-4天就到15号了。那我现在可以补追2010年的税，如果你是小孩是2010年出生的，那么你还可以把2010年的税退到一部分。如果是你是夫妻两个人，你说你收入，因为你是现金收入嘛，你没有证据，那么毕竟是你还在美国有吃饭，你有用水电费，你有买汽车开汽车，这些费用就是你的收入。你如果是国税局证明你有什么收入的话呢，你就报我有这么多现金收入，我报进去以后报10000块钱，我有个小孩子，我还可以退接近3000块钱。那么是这样子，他们听到以后很惊讶，这是天上掉馅饼吗？就是是因为是这是给小孩的钱，同时呢你们夫妻两个人还报了税。报多少钱税呢？10000块，你报了1500块钱的税，那么将来你退休的时候还可以拿250块钱的退休金，如果你这样子报的话。所以从2010年、2011年、2012年一直到今年2013年，当然你2013年拿到这个绿卡了，你就可以报4年的税。这4年你可以补到，每个人可以补到4个，每年4个 social security credits， 你4年是16个。那么如果你年纪是在50岁的时候，正好50岁了，那么你想想这个作用有多60岁了接近，你作用有多大。因为你在60岁的时候再过5年你就要退休了，你现在已经报了4年，等于是说延长10年，你只有10年你可以拿美国的退休金加上美国的这个 Medicare。 所以这是对于这种就是跳机的或者非法拘留在美国的有半道绿卡的这种作用非常大，能退钱，而且能报税，能养老。所以这个时候会计师的作用和他们的作用就非常巨大。嗯，是。刚才我知道您还提到了好像还有职业移民的绿卡，这个方面有没有一些相关需要注意的地方？职业移民的这个相关事业就更大了，比方说我们前几年的这个AI 这个 TC 叫做 American Opportunity Tax A 这个 Tax Credit 啊，学生的钱。你以前是学生在美国留学的，我在美国不管哪个大学我留学的，我爸爸妈妈叫我在这留学的，同时呢我爸爸妈妈办了投资移民，办了投资移民以后，我以前是 F1 student， 我是 F1 的学生，我花了很多学费，我交了美国很多学费，这么多年来3年吧，是3年以前才有这个特殊的政策。那么现在我成为了美国绿卡了，因为爸爸妈妈办到了绿卡，我自动的也转成绿卡了。我在美国以前是 F1 学生，但我现在是绿卡身份，我可以倒追以前我交的学费。那有什么东西呢？就是按照美国的 AITC 这个 American Opportunity Tax Credit 这个东西呢 AOTC 啊简称，那么可以把以前的学费的一部分要回来，就是说有税可以抵税。那么你比方说你是 F1 不能打工的，对不起你没有收入，那么你但是你把这个学费如果超过4000块的25%可以退回来，那么4000块乘以25%1000块，你是学生你可以退1000块，从2010年到2014、2013年你可以每年退1000块回来，因为你现在是合法身份。这就是前一段时间闹的合法和不合法，所有的学生都拿钱，有一些学生是可以拿钱的，就是这个问题。这就是说另外一种职业，不管你是职业移民或者是什么移民，变成了真正的绿卡了，你可以把以前的学费再要回来，这又是一人，这又是好多人容易疏忽的地方。嗯，是是。另外，钟欢女士，是不是像根据这个不同身份的这个居民啊，在这个免税额方面也是不太一样的呢？是这样子。如果你是外国人报税，那么用的表格呢是 1040NR， 叫做 Non-Resident Alien。嗯，这个报这个税的时候呢，通常有很多的这个特殊的地方，它的 exemption 跟美国的不一样。他的话呢有一些退税的话呢也不一样，抵税的也不一样，但是呢他有一个条约的，就是说我到美国人到中国去留学，中国到美国留学有一些这个 TA 啊职务，就是说助教助研的赚的钱呢可以免掉税不缴的有一部分，如果不是打工做的一部分可以免掉的。当然国税局很严，经常会给你较真，不让你做这个不让你做那个，让你交税，会经常会发生这种情况。那么他做的是税表是不一样的，所以这样子产生的话呢用外国人的不一样。但是对于美国人的话呢，对于税务居民的话呢，美国一视同仁，不太歧视你。比方说你是学生，你在美国有了收入，你现在又转成了什么什么身份，有了绿卡，你要 claim 那个education credit 教育退税，那么你填的表还是1040，那么跟美国的绿卡的居民填的那个表格是一样的。这我说这话呢，包括一些学生在美国超过3年半的住的，
他也可以用居民的身份来报税，就是超过185天，那么他可以就是可以美国的这个税务居民来报税，尽管他是外国身份，那用的税表是一样的，那免税额就变成一样，唯一不一样的是我刚才说的1040NR 那个外国人的不太一样。是是，另外像这个关于像外国公司持股啊，也就是说像这个外国馈赠信托美国这一方面会不会承认呢？哦，对，这个是大家是最大的这个头哈，大家说一句比较直白的话嘛，以前我们新移民来了以后呢，就忘记报我们的国外资产了。国外资产的话呢，我们又不得不把这个钱拿过来，我们要在这边买房子。那么有什么办法呢？我讲这话好像教你撒谎一样，那么就不好了。这个话呢，应该是你交了我咨询费再讲。这个你是把这个国外的钱转进来的时候，你说是房子是按着父母的名字卖掉的，是父母馈赠给你的钱。这笔钱到美国来，你要填一个3520表，以这种方式呢，你进来几100万、200万、几十万，美国政府他不查你，即使查你，你也已经说明了。比方说，我说我这笔钱是妈妈给我的50万美金，我让我美国买栋房子，我妈妈有钱，你看他最多是说钱从哪儿来的啊？追到这一步已经是查得很严了，钱从中国卖房子得的，然后拿到美国来这样子。这笔钱是叫做国外馈赠，否则的话你这50万到了你的账户上，美国人首先很惊讶，因为美国有一个机构叫做 Financial Center， 这是 Homeland Security， 是美国国家安全部的一个部门，所有的进银行的钱他都会汇报给国安部，国安部呢看看这个可疑不可疑，50万可疑不可疑啊？如果是穆斯林国家来的，美国人是很非常注意的这个钱，那我们中国来的还不太注意。但是你金额很大呀，你50万呢，超过10万的话呢，你就应该报3520了。你就是超过10000块钱，你也报保护你自己，防止将来国税局说你这10000块钱是怎么来的。如果报了个3520呢，你就安心了。国税局查你的时候，你把这个表拿出来，某年月日我报了国外馈赠，你看家里人给我的。这万事大吉。如果你不报的话，你得解释这个钱是哪儿来哪儿来的。那国税局说，为什么你不报3520？你不报，对不起，我就把它强迫，就说它是你的收入，我就这样给你搞你。因为国税局的 auditor 是做什么呢？就是从你那多收钱的。那对不起，你去给他打官司吧，请律师，请会计师上税务法庭，你会多花钱。那现在你花一点小钱，100、200，这个做好了3520，这个什么是准备工作都做好了，你将来就不会有问题了。是这个东西叫做国外馈赠。是是，非常感谢钟会师今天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宝贵的资讯，那同时呢也非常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谢谢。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